初入徽州，便恰逢梅雨，烟雨淅淅沥沥，映着白墙瓦带，笼罩着十里荷花。人们看月亮时会觉得，千百年如一瞬，今月也曾照古人。而来到徽州，你会发现，历史好像忘记了黄山南路的这一片土地。千百年来，马头墙静静矗立，祠堂门口的乡音不变，雨水还在下，仍是同一片灰墙。青山远黛，近水寒烟，寻一方净土，听一场徽州烟雨。游人在雨中匆匆赶路，温婉的人们低头不语，只是听雨，听声，听景。